还好事成双，这成三呀。 父皇、母后，儿臣习得一舞，愿献给母后，祝母后福寿双全。难得小舞有心了，今舞妹妹献舞，怎能无乐？儿臣愿与驸马共奏一曲，共贺母后寿诞。好，甚是热闹。 小五，哎呀，哈哈，好，无妨无妨，有赏啊，都有赏。 陛下，子胜要给皇后送贺礼。哦，子胜，你又带来什么稀罕之物啊？回陛下，臣与少商为皇后寻得了宣太公当年旧物，愿皇后得宣太公保佑，事事顺遂。 常将所著之文赠与好友，而非敝帚自珍，是以家中，反而未存多少文卷。余以为此生再难见父亲墨宝。礼物不在于多贵重，在于有心。子胜，这回啊，你有心了。余就知道，子胜与少商。 是朕心急挂切的。是啊，今天是个好日子，这寿宴啊也办得很别致。如此欢愉之日，我们君臣同乐，共饮。来，无罪，不归啊！无罪，不归。 Thank you.
你这酒可真不错。你为何不喝？怎么用我的酒汁？我酿的酒用你的酒汁喝更好喝。那我们一起喝。是这酒好，还是人好？都好。绿野不甜。手是怎么了？昨夜练琴练的，你能不能答应我一件事儿？能，只要是你的事。